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吴。今天是2020年11月20几号。那个，我今天跟各位聊聊话题啊，就是金枝古人。其实我本来想讲说金枝老人，因为古人就是过去的人嘛，哈，老人就是比较年长的人哈。那个前几天那个我在 YouTube 上面看到一个，我儿子哈在美国。接受那个 ABC 的电视新闻的访问，当然是用英文的了，巴拉巴拉，很流利。我看了以后觉得蛮痛快的，因为从小我在家里面哈，我这边常常介绍一些什么，比如说那个习字闲文啦、古文观止啦，还有中国人必须读的一些那个中国的古典。那我常常放在身边的有什么格言联璧啊，像这个书我就是我案头上很多这种书哈，我每次要去蹬马步的时候，我就从书架上抽一本出来看，然后有的时候一看以后又入神，因为这些书我早就看了尾编三绝了，但是再看的时候还是觉得每次都有它的受用哈，比如说像那个《菜根谭》，我也都讲过哈，很多书我都讲过。那像这种书都属于格言类的哈，所以你更加有劲，尤其是你每一到一个时间哈，你因为你遇的事情都不一样，所以你看的时候你就会又有心得。那因为我们家从小哈，我从小我这些书都放在书架上，我每天都在看书，所以我的孩子都会很好奇说这个老爸在看什么东西，看得那么津津有味，他就会去，我不在的他会偷偷把好奇嘛。就会把那个书架上的书拿起来看，我的书架通都是开放式的。那他拿起来看的时候，哎，觉得说这个啊，原来是这样子的啊，这很有意思。然后再加上我常常讲话里面就会带这些东西，啊，我现在大陆工作的时候，我的那些员工都大学毕业的，大陆大学毕业的，他们讲说，吴总你讲话都是一成套成句的。我说什么叫成套成句的？就是所有的骈文嘛，啊。就是你的诗词哈，就是它是对仗工整的，两句两句对仗或者四句对仗的，像这上面的文字都是这样嘛。古代的人就是，他们不要讲什么修辞学了，但古代人学的那种骈文就是这样。你要写一篇文章，要打动人家的话，都是这样子。那我因为从小我就对我孩子讲话也这样，我在大陆时候，我的员工就讲说我的讲话都一套一套的。那我也有一些我就教他们啊，就是有一些那个。好的干部哈，可以是个苗子，我就教他们。那他们都很希望做我的秘书哈，但我没设秘书这个职位，因为秘书很麻烦啊。中国大陆叫小秘，小秘是就相当于小三啊，或者是这个情妇这样子的那个角色啊。很多的台商在大陆有这秘书好几个，都担负不同任务啊。有些任务是不可告人的，OK，那个我们不提。那我因为他们觉得说接近我的话，就可以接近到我们台湾的精髓哈，所以说他们很希望说跟我学习，因为他们年龄都很小嘛，他都跟我的那时候比我孩子大一点而已。我的孩子现在30多岁了，那是我讲这个故事很久以前。可是因为我每次在构思什么东西是吧，比如说我找一个人，我试过哈，我说那你给我打个公文，那个公文打过来之后。我就火冒三丈，因为文词什么都不行，而且那个结构都不行，没有办法表达那完整的那个词义哈，跟那个还有用字遣词都不行，因为他们没有受过，中国大陆他没有受过那个完整的这种骈对的这种，所以那个能够写文章，能够写这种比较精彩文章、精炼文章的人，只有那些旧式读书人，啊，像余秋雨那一类的人，那种年龄的人才能够写那种玩意儿哈。像我是1955年生人，65岁，所以我写这些东西啊，随笔就写，尤其是台湾没有受到文化大革命，没有被摧残过，文化没有被摧残过，那所以我们受到这个古文的训练啊，而且我又喜欢古文，那我就拿他拿过来之后，因为还是个好孩子嘛，是个苗子，我就给他改了再丢过去，叫他再写，他再丢再拿上来，我再改再丢啊，有的时候就。火就上来了，觉得奇怪，你怎么那么差，程度怎么那么差？其实这不是，是因为他们没有受过这样的背景训练啊。他们想学的也不过就是一些怎么样管理，我们的管理的手段呢，这些东西啊，很制式的东西。你真的想让他思想灵活的
能够运用那么多博雅教育，那是很困难、很困难、很困难的一件事情啊。我刚刚讲说，像我的孩子哈，他从小就在这种环境之下，他自然就耳濡目染，那就可以那个侃侃而谈。他不管是在台湾对付台湾人，他也可以侃侃而谈；现在美国对付美国人，他也可以侃侃而谈，用英文了、啊，在台湾用中文。我觉得这都是这种潜移默化，从小的这个家教使然哈，让我觉得蛮欣慰的。那我的孩子在高中的时候曾经跟我讲说，老爸，说我跟孩子很亲近嘛，所以我儿子跟我讲说，老爸，我们以后不要太亲近。我说为什么？他说他读高中的时候，他说他们班上的同学啊，我觉得他们都很幼稚，都玩一些很幼稚的游戏，而且讲话什么都没有深度。尤其像我有时候讲一个笑话，他们都不笑，而他们玩的那些低级的笑话，他们笑得要死。我说我跟他们快格格不入了，我变成一个老人了。我说我跟我的孩子讲说，我要恭喜你啊，因为你老成嘛，老成持重嘛，你用的那套东西是很有恒定价值的，而他们玩的那种嬉笑怒骂那个东西啊，年龄一过再玩这个就显得很丢脸。你那套东西你放心，老爸不会给你下不好的药，你继续尽管看，尽管跟我接触啊，你就是金枝古人，我就是金枝古人。同样的，我在初中的时候我就开始看这刚刚讲那个什么增广西施贤文啦，什么菜根谭，当然那个唐诗三百首这些东西是那当然是有的，还有一些古典的那些小说。那水浒传啊，高中的时候尤其迷水浒啊，少不看水浒，老不看三国。其实刚好少年如果不看水浒的话，那他就没有写信了嘛。老人不看三国的话，那他就是没有智慧嘛。我个人是这样解释的啊。那以前讲是少不看水浒是血气方刚哈，介之在斗；那老不看三国是哈，那个老奸巨猾哈，介之在什么，在奸吧，还是怎样啊？那 anyway， 反正就是，该看的时候就要看，你都开放式的书架，他随时就可以拿，他就不会受限于知识的格局。他不是中文系，但他也有一定的中文能力，不见得比中文系的差。OK， 啊，那这就是我说这叫金枝古人。我以前就是这样子啊。我以前因为很喜欢高中的时候喜欢写文言文，就是因为受到这些古典的熏陶嘛。那这些东西就要靠什么？靠自己熏陶。所以我今天就跟各位讲，像比如说刚刚我讲在大陆的那些很多那个员工啊，都想做我的这个秘书，但是这样我有时候改这个他的这个稿子的时候，我就发火了，因为浪费没有效率嘛。那你要怎么救起呢？很难救起，因为你不是他不是从小跟你在一起，他跟你在一起的时间很短，那你而且他已经是成年人了，你不能够责骂他，因为那是额外的工作。那实际上，所以我常常是自己做，像那个 Windows Office、什么 Word、Excel， 还有那个 PowerPoint， 我都自己做，因为我们每半年就要交到总公司的那个王，那个 Emperor 啊，帝国，我们是大企业啊。上市公司大企业，所以每一个 kingdom 的 king 都要去半年要做一次那个经营分析的那个报告。那报告上有台下坐了一大堆都是经理级的人啊，他们都会在老板面前都要表示自己很聪明嘛， very smart 嘛，所以都要对你做 challenge， 就是说所谓对你做质询。这情形像说那个现在不管在各级议会啊，或者是国会里面，都会有那些立法委员会质询。质询的时候，刚好可以表达说这个质询的委员他本身的程度。就像我在经营我这个工厂，我对我工厂的所有的那个原物料、所有现金的流动等等的，我全部了如指掌，连睡梦中我都记得很清楚那些数字，啊，当然我那时候我都也没什么噩梦了。但你说半夜中把我叫起来。曾经有过大陆海关想刁难，想跟我们来 A 钱，要扣押我们的什么这个报关证。他说你的进料啊什么东西，他问我的时候，我直问直答。然后他不相信，我说我可以把仓库的那个库存的那个资料全部拿来一对，完全正确。然后说讲了很多东西，那个海关傻住了，想说
他以为我当总经理，我就随便混的啊，台湾干部嘛，都是随便混的。他没想到我记得这么清楚，我说我是守财奴啊，经营公司的经理人就是守财奴，因为你就是要赚钱嘛，那你要赚钱，你当然要知道进出，不管是物料、原物料还是成品，然后还有金那个财务的流动，还有员工的状态，你全部都要了如指掌。我每天都在24小时都在工厂里面，我怎么会不清楚？那个海关就愣住了，他没办法扣押我什么东西，因为我有问必答，而且答出来的结果账本拿出来一对，数字都不差。那个海大陆那几个海关的老贼都很惊讶，他们本来想来这边讹诈一些钱的，结果没结果找不到漏洞，就讲好没关系啊，我们回去再想办法。他还要想别的办法来弄你就对了，因为他们的目的就是要 A 钱嘛。大陆的那些贪官污吏哈，比台湾还要严重哈。那现在台湾有过之而不无不及哈啊，急起直追，因为大陆至少有领导班子换人之后，他就要肃贪啊。OK， 那我们题外话，那我刚刚讲我的那个员工哈，我很多事情都没有假手他们。原因很简单，就是因为他的能力不够，他的仔细度不够，远远离开我的要求太多。而我的要求是不是过分呢？一点也不过分。如果你想把你自己的层次拉高的话，你必须有一个严师，严师出高徒，一点都没错。严师的严者哈，师徒的关系跟师生的关系不一样啊。老师只有靠考试啊，期中考、期末考，然后你不及格，我就给你当掉，你明年再来修。而师徒不是这样子哦，师徒是你一定要过关，你不过关我就用鞭子抽你。你看看那些传统手艺的，不管是戏曲啦什么玩意儿哈，反正是传统手艺的师徒关系都是跟父子的关系一样，可以骂可以打的。那如果说你今天严厉成那样子的话，那你的员工就跑掉了嘛。我刚刚讲说那个秘书都是兼的其他还兼了情妇的功能，那你今天我不需要情妇的话，我要什么秘书呢？所以所有的这些什么，所以我文件档啊什么全部都是我写，连公告都是我打的。因为我只要一想到我坐在位置上，啪啪啪，马上打好，马上影印，然后马上贴出去公告。如果我找一个秘书，找一个大陆的秘书来给我做这个事情的话，要来来去去要搞5、6次，那怎么搞得完？我后来我把这个公告贴出去之后，我的那些员工都说永远望尘莫及啊！我怎么能够像你这么精炼的写这样的东西，而且所有的东西都照顾到了？谁如果按照这个公不做按照公告做的话，可能就要开除，而且都是依法有据。这就是一个训练哈！我就突然想到说，因为全子在美国在接受访问的时候，我听他讲的那个东西很有条理哈，那我就蛮欣慰的。当然了，他也年纪也不小了，30多岁了，所以他能够有这样的条理，也是应该修行到了这个程度了嘛。啊，我个人是这样想，所以我刚刚突然就想到一个，像这些哈，我说我是金枝古人哈，那我也可以说是金枝老人。我儿子在高中的时候就说他是一个，他跟我在一起太久了，他讲话太老气了啊。是像一个老人一样，而那些他的同学他都觉得他们很幼稚啊。我说你继续把他们鄙视吧，因为他们确实幼稚。那到了现在30多岁，他们也没看到他们在冒头出来能够在被人访问的时候能够侃侃而谈，那些东西都不是一触可及的，都是从童年的时期就开始训练。当然了，因为他是我的孩子，所以我从小也不用骂他，我只是矫正行为。修行者就是修正行为嘛，修正言行。他要演讲的时候事先要找我，我帮他这个提意见。当然了，稿子都他自己写的，他很好强的一个小朋友啊。那因此哈，这是长期的这种锻炼啊，造就了他现在的能力啊。这就是师徒关系啊，也就是说我今天讲金枝古人啊，我个人是这样认为。所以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哈，可以多多看我的这些影片啊。然后我看完影片之后，你可以自己去把原点拿出来看一下啊，因为我推荐的东西都不是白白推荐的，我都是要告诉你那个很重要，很重要。虽然它不是术科啊，它也谈不上是学科，但它是修养身心的宝典。以上吴忠诚跟各位分享，谢谢。